每家欢迎您。喂，现在有声音了哈，现在有声音了，有没有？来，家人们有没有声音啊？有，就来了。现在有了是不是？有的哈。啊，有了，好，有了。来，家人们，借大家发财的小手，咱们把小灯灯点一点，好不好啊？咱们把人气往上面来了，感谢家人们。哇，这个你看没有啊？咱一开始还没开始呢，阿姨们个个都用脚比划了啊！来让一下姐，咱不要站中间啊！来这样。让他们试一下啊！让他们试一下。阿姨试了一下，要走会放得进去不？啊？你觉得你放得进去不？那我怎么知道啊？谁来？你们谁来？谁来？我来。你来，阿姨来是不是？来，看能不能挑战成功，好不好？来，我给一个机会给你，你先看一下啊。走一下吧。先给他看咱们看好了啊。好，咱们试好了，咱们就开始了。来，家人们，借大家发财的小手，咱们把小赞赞点一点，我们上面人就往上面来了。所有人给我扣一波上人，好不好，家人们？看好了哈，看好了，咱们就不得改喽。来，好嘞。我来看一下阿姨，可不可以？可以了哦。蓝米还是奶油？可以，你选择蓝米还是奶油？随便，随便。蓝米。搞一袋好的米，红色的。看不见。就是看不见，看得见的话那就不得了了，他一天1000袋米都不够。这阿姨啊，听到我说话点个头，能听到啊？好的。来，咱们退后半步，往后面退半步啊。对，音乐响起来，咱们原地踏步10秒钟啊。好的。好，开始，弹起来，来，对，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往前面走，来，家人们看一下阿姨能不能挑战成功，来看一下。Everybody clap your hands right. Everybody clap your hands right. Everybody pump your fists right. Everybody pump your fists right. Everybody clap your hands right. 来，家人们终于走回正道了啊！来，家人们，接大家发财的小手，咱们把小灯灯点起来，每个主播点关注的关注一下啊，家人们，欢迎我晴儿姐姐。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这阿姨能不能放进去？
到的，这我敢保证啊。这阿姨肯定是看不到的。来，家人们，我真的敢保证啊，这一点我真敢保证。咱们旁边那个急死了哈，你看一下这些叔叔阿姨、大哥大姐们可急得不行哈。哎呀，急得双脚跳啊！来，阿姨啊，你觉得放进去没有？没有。你确定？没有。我都替他着急啊！来，我说实话啊，我真替他着急啊。这样啊，没放，即使没放进去也没所谓。咱们还有机会啊，还有次机会，好不好？好的。来，给你看一下，让你后悔一下啊。你知不知道你刚才放哪里了？你想不想知道？我不想。你刚才放在这里正中间的。我又攒了。对不对，家人们？啊，这样啊，他刚才自己动过了，攒了，所以说我没办法啊。他肯定是看不到的啊，这个肯定看不到的哈。来，咱们还有一次机会，家人们，咱们2次机会，好不好？看他能不能挑战成功啊！阿姨啊，咱们退回原位啊，还有一次机会，急不急死人？来，家人们。这样啊，加油，你加油哈。好的。咱们把眼罩戴。我蹬进去了吗？要蹬他做么子？蹬他做么？要的蹬咯。那老虎蹬那个了，可能是。5块1斤的那个钱。这个。我眼睛都看。把阿姨把这个阿姨这个帽子拿一下。都那么蹬，拿眼睛。哦，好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啊。这看不到，我来弄。看不到。啊，这看不到，可以。OK。我看一下是不是站在这里。正中间，你放心，我不会把你往坑里带，阿姨啊，你要相信我啊，这你要相信我啊，把小朋友抱开，来，咱们不要不。